我身后的这一台定制回转炉是专为纳米材料的连续化、规模化高温处理工艺而研制，最高使用温度1100度，满足工业化连续生产需求。炉体采用风冷双孔结构，长期运行状态下，外壳温度稳定于45度以下，有效保证操作安全。炉管选用3类S 不锈钢材质，具有耐高温、抗氧化性能。炉管可倾斜1至30度范围内可调节，适应不同工艺需求。工作区尺寸300至2.5米，满足中大规模生产。芯料端配备304不锈钢可调速螺旋微料机，支持连续稳定高精度涂料。主要端设计观察窗，并实时监测物料状态，实现过程可控，结果可预期。炉管内部集成专业翻料板结构，配合每分钟1至15转可调低速旋转，有效抑制纳米材料在高温处理过程中的粘连繁讯现象，显著提升物料受热均匀性与反应充分性。该设备搭载工艺式脉冲除尘系统，含有24步带高效过滤单元及1000瓦吸尘机，实现全密封输送流程，粉尘零外泄，满足现代化工厂对绿色环保的严苛标准。在高温材料处理与粉体煅烧领域，稳定性、均匀性与环保性始终是衡量回转炉性能的核心指标。壮而巨星持续聚焦纳米新材料连续化制备技术，助力中国新材料产业迈向高质量发展的新阶段。